God, I thank you in this season. 让我们一起，我们离开所有的捆绑，而是可以同主你完全的对齐，与同以色列一样。当我们将自己这样去摆位的时候，我们进入那个嘅丰满，系神儿子嗰个丰满，系所有嘅万物都系覆盖渴求嘅。让呢个嘅神圣嘅对齐，我哋嘅心意要被释放。 教会系被建立，我哋宣告咧，我哋系要去学习，我哋系好紧密嘅一齐，不论喺政治、经济、策略性，亦都特别喺关系上面，我哋系坚强嘅嚟站立，系同黑暗嘅势力嚟到去对抗，做我哋愿意嘅公义临到。 嚟到每个心、每个家庭、教会、每个嘅地方，喺政府里边，亦都喺每个国家嘅里边，主你嘅国系被扩展，大大嘅扩展。你可以对你热切爱嘅信徒，亦都系事。主，我哋去作你嘅门徒，让你嘅荣耀充满全地，好似大水充满全地一样。阿门。